昆崙山上仙神會，仙神雅集吐真言。金光萬丈長雲現，白玉池中總意連。雲台金仙披白髮，手持令牌朱斜劍。髮插金簪冠帶韻，腳踏彩霞飄飄然。禮拜躬身如滿月，月班而出藝在前。眾位注目相觀看，方曉狐神今脫仙。狐仙本來上古神，降下凡塵護天師。月夜乘雲到天邊，察看世間人善惡。一靈原本怕康泰，自在如愉快樂天。發覺有知為玉璧，五音六策遂牽纏。各自認真為幻境，遂將幻境誤心田。為神不報君和國，為子不孝孫不賢。若不尊師和從道，萬惡牽纏禍不興。因貪遂自欺爭殺，墜入三途不見天。又是輪迴無止境，凄其苦惱認為甜。數自生平作業多，冤冤相報苦思磨。現今此世靈貧弱，轉眼回身墮業河。不知何日催人老，貪得何須太過多。黃泉路上無吩咐，善惡隨身復本初。一杯黃土孤墳直，荒悔從前太認真。才子佳人終易老，黃粱一夢正前因。從前萬劫都不管，仔細思量歸宿真。本是眾生同一體，皆當發覺悟虛空。白髮輕搖宣妙帝，靈狐九尾渡群蒼。諸天眷屬與神王，八洞金仙列玉堂。擎拳拱手齊聽偈，歡喜無邊信受藏。狐仙娘娘解言章，勸化群山莫殺傷。天地一靈同運化，悠悠宇宙度綿長。世人不悟本來無，日夜紛紜苦自勞。究竟到頭何所有？色空參破作良途。歸依大道度元豐，盡點慈悲勇立功。法門有路先緣近，天上人間兩可通。若有眾生能感悟，逍遙快樂自和融。莫為微塵輕罪惡，一念歸還地獄中。最大總持無異法，逍遙解脫網羅身。黃粱一夢千秋教，透析生平幻與真。玄關指點成仙道，道未清虛實有根。神通廣大無窮盡，從心變換五行身。能悟本來成就義，非身一直上仙都。但願眾生同覺悟，永作狐仙不異途。狐仙內丹心經，人身三寶，若精氣神，依形而住，練魄養魂。身雖為累，大道之根，出玄入貧，真淵調雲。丹田夜暖，氣海常溫。降龍伏虎，戒痴斷親。田離寶坎，大後常新。冥心絕欲，掃淨浮雲。金丹玉煉，反求諸身。黃牙白雪，景仰殷勤。朱顏延壽，得以長春。精神內守，微妙天真。功緣行滿，
乃作仙神，同離苦海，共出迷津。胡仙金科玉律真經中。